它是太阳系里最庞大的存在。木星，一颗没有地表的液体星球，翻涌了40多亿年的暗云，编织出一件永不停歇的条纹斗篷。看，这就是大红斑，一场比整个地球还要大的超级风暴，已经咆哮了至少350年。它强大的磁场接住太阳风，便在2极点燃永不熄灭的宇宙极刮。而在它的卫星群林里，冰壳之下的木柚2海洋，也许正孕育着地球之外的生命。静默，威严，它是行星中的守护巨神，木星，我们的太空传奇。